早年花东地区和部落内基础建设多有不足，影响到周遭的生活环境和居住品质，更影响到部落整体景观和文化传承。在各项世界公共建设中，尤其乡亲和族人最关切的呢，就是最重要的了。而截至去年到现在呢，秀林乡公所在市政延续接轨，概括推动了18项基础工程，也多方实施，改善了原住民族地区基础环境，获得乡长王玫瑰重视，期待秀林乡针对部落基础建设可以有积极作为。有鉴于大陆在原住民部落是民生福祉的重要一环，同与部落周边资源以及特色景点流通运输或是接驳都有相关，是改善以及维护原住民地区生活品质以及安全重点之一。以乡长王玫瑰为首的秀林乡公所建设科团队，去年至今推动集美村风貌以及周边改善工程，秀林村路面改善、秀林乡风貌以及周边改善工程第二期，山上社区既有设施改善等工程，水源村水源公墓新建纳古墙工程，秀林村风貌以及周边改善工程，秀林村集美村嘉明村富士村休憩空间活化工程，秀林乡风貌以及周边改善工程，可乐社区道路排水改善。有部落里面有很多的事情都希望大家都能够一起来协力推动。我也希望大家也不客气有什么事情其实公所就是大门就是打开，就是让大家有什么事有什么话都能够来提出建言，而且我希望能够透过更多的一个沟通的方式，能够达到我们部落所需要的一些工作。那未来还是需要大家继续来支持公所推动所有的一些事务。秀林乡长王玫瑰表示，目前秀林乡通过智商同意权以及新建纳古墙的部落分别为米亚碗、崇光、水源、榕树、加湾、布拉旦及道拉斯。为妥善处理秀林乡各部落满账的问题，秀林乡公所近年还积极办理各村纳古墙设施建设工程。为了符合乡亲的需求，秀林乡公所在各部落办理说明会以及智商同意权的会议，让部落族人们能够充分参与以及建议部落各项基础建设的施作过程，期待秀林乡针对部落基础建设积极作为，能够打造部落良好社区环境。记者邱文雄报道。